哎，最后一颗镜头，哎，大家各就各位啊，准备好了。哎，炳宏，我很看好你啊，加油啊！好，知道。我，没关系，OK， 再一个。啊，没关系，再一个。我，哎呦，你这个是我，你是不是忘了喊2颗帅红军呢？吃了帅红军，喉咙好舒爽，好润喉啊！我爱你，嫁给我好吗？帅红军治咳嗽，100块，用喊的效果赞。